今天您不能不知道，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猴痘疫苗接种意愿现在超夯的。今天下午疾管署的登记平台正式上线，系统才开放9分钟，3000个名额就被秒杀。毕竟猴痘确诊个案连环爆，国内又新增了4例个案，而其中3例是本土感染，另外1例是日本境外移入。至于20号开始，新冠轻症确诊者就免隔离，也免通报了，也让整体的确诊数字大幅降低。在20号，总共新增是112例的本土个案，一改过去破1000例的统计，就连境外移入确诊数也挂零。猴痘疫苗意愿登记平台21号下午3点一上线，才过短短9分钟，3000个名额就通通被抢光，同时上线人数最高还突破6000人，接种意愿超级踊跃。而第一梯次最快22号开打，会率先在6都的合作医院开放接种。都没有找到彼此的关联性，然后所以都是属于散发个案。虽然大家没有看到说好像病例数一周这样倍增这样的一个情形，不过我们评估整个社区民众感染猴痘的风险仍然是持续提高。猴痘传播风险增高，因为国内又新增4例确诊，其中3例本土都是本国籍男性，介于30到40多岁，居住地为新北市宜兰县跟苗栗县，其中宜兰苗栗都是首度出现本土个案，另外1例则是日本境外移入。累计至今国内共有16例个案，其中10例本土猴痘确诊病例分布在8个县市。而本月20号开始，轻症新冠患者都免隔离免通报，让确诊数大幅降低。20号新增的112例本土个案，皆为中重症患者，一改过去确诊数破1000例。至于境外移入，则挂零。指挥中心分析，除了中重症个案数，另外住宿式机构的阳性率以及口服抗病毒药物的开立状况，这3个指标都显示，目前疫情仍然呈现下降趋势。基层诊所医师则观察，新冠患者来看病的数量还没有明显减少。确诊的部分患者数量应该是差不多这样，但是他不用被通报了。不过有些民众可能就会担心，会碰到啊，然后就反正一般感冒的会比较不想来看诊。新冠疫情逐渐平稳，但猴痘疫情仍然是不容小觑。记者陈玲、黄明胜台北报道。